我和我老公呢，结婚已经四五年了。结婚之前呢，他什么都很好，对我也很好。但是呢，结婚之后，他就在很多方面都不维护我的。我希望他遇到事情呢，能够多站在我的角度，关心我，维护我。像现在这样的生活，实在是太没意思了。我觉得我对他一直都很好的，只不过他很多时候不能理解我。不是我不回顾他，我心里是很在意他的，就是有些事情呢，我觉得没必要去争。我希望他能多体谅我的难处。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潘先生49岁，来自广东，职员徐女士49岁，来自广东，无业，欢迎两位。欢迎两位啊。你好，主持人。你好，主持人。结婚多少年？4年。结婚4年啊？对。哦，以前有过婚姻经历吗？我就没有。吃的东西他也很挑剔啊，像白菜啊、苦瓜啊、牛肉啊，他都不吃的。有时候晚上吃了一点的东西，留到明天呢，他就不要了，全部倒了，就很浪费的。他这个人就是吃上很讲究。
时候呢，那个菜呢哪个好，他就夹给他儿子吃，从来没试过夹给我吃。然后呢，用那个筷子，就是他已经吃过的筷子了，就是翻那个菜，满盆都让他翻过了。那我要吃他的口水，我就觉得很难接受了。啊，婆婆多久来一回啊？大概半个月左右了。但是我对他很好的，我们刚结婚四五个月，他就摔断了腿，我就照顾他，我从我家跑到他家，那么远跑过去买菜做饭端屎端尿。听明白了，听明白。我问问你先生啊，你妈的这个习惯跟媳妇儿这个习惯不合，这事儿你了解吗？也知道点吧。啊，知道。你觉得是个大事儿吗？也不算大事啊。是你妈做的对，还是你媳妇儿说的有道理呢？嗯，很难说黑跟白啊，很难说黑跟白。老婆有道理，妈有道理，是这意思吧？对对。啊，但是他妈妈呢又挑剔我不工作啊，说谁谁谁的媳妇呢就是赚多少钱回家，又能够照顾家庭，我就在家里面做大少奶奶。他不是明着说，是指桑骂槐这样说的。哦，你们在结婚之前您工作吗？有。后来为什么不工作了呢？我不是完全不工作，我是兼做兼职的，一个星期做两三天这样做客服。哦，那他是知道的，但是他妈妈这样说，他也不帮我说话。您妻子现在这种生活状态和工作状态，是您在婚前你们协商过的，你认可的吗？对啊。哦，我想他多点时间来照顾我嘛。哦，就不让他去工作了。哦，你是希望他有更多的时间照顾你是吧？对。他照顾得怎么样啊？啊，也挺好吧。哦，也挺好。你看，这都是肯定吗？但是他从来不说他妈妈一句不好了。哎呀，那不敢说的啦。总是说我不好了。他没有说过你啊，在这儿。那好像房子的问题，他妈妈有三套房子，他是排行第三。哦，上面两个姐姐，一个妹妹的。那他妈妈的意思就是把那个房子全都要留给他的姐姐妹妹。啊，我们就一套都没有。而且呢，这个也不是说之前就说的，是后来他们办公证的时候让我知道了有这个事。啊，原来是这样。他的解释就是我没有小孩，我们没有小孩，那个房子没办法传承下去。我觉得这个理由根本说出来都觉得很可笑了。哦，这事儿您认可吗？事实是这样子的，我那个姐妹呢，有一个呢，就在佛山那边租房子住的，家里有一个病人就卧床不起了。啊，另外两个呢，都是做一点小工，而且还有债务。我跟他们的感情是很好的，让他们来也没所谓的。哦，但是你又要我回去跟我妈妈拿了。我妈有一套房子，我姐妹两个，我妹妹也是刚刚离婚了，她的经济情况也不那么好。我妈妈的意思就是想把房子给我妹妹母女俩住。那我要是跳出来说反对的话，那到时候我跟我妹妹他们的关系差了，跟夫家这边的关系又差了。那我不就是很惨吗？就是两面都不是人了，好惨啊。你们现在住的房子是谁的房子？是我的。您不是有房子了吗？干嘛还要拿他们家的房子呀？就是我妈的继承不了，她就有意见嘛。我就说那你回去拿你妈那套了。哦，她不是真的要这套房子，她是说我是给不了你，你们家不是有吗？拿你们家的去。你家那个是妹妹是吧？妈妈把这个房子给你妹妹，离婚的妹妹，你有意见吗？有。你也有意见？对。啥意见？我觉得最好是平均分了。哦，就把她姐妹两个平均分了。哦，所以你是不太能理解你先生对你婆婆这个房子处置的方式的是吧？ 对妈妈这个分配方案其实你是没有意见的对吧？因为你觉得你过得不错。对对。他们把这房子拿去可能会改善生活，是这样吧？是啊。我是这一家的一个成员了，已经是，他们都没征求过我的意见，就自己去做公证啊，然后再通知我一下，这样。所以你觉得不被尊重呗？对对对，那以后要是不断发生这些事情，我们很难生活下去啊。你们俩现在这个生活的状态怎么样啊？发生了这些事儿之后，
就是碰到事情就会拿出来说了。一碰到事儿就拿出来说。你先生是不是每次都像今天在这个现场这样，也是不说话？他的人就是这样，很少跟我沟通的，都有的时候我都生气了，气得不行了，他都没说出来的。所以您也不了解他什么想法，对吧？对啊。因此从表面上面来看，就是几个问题：你太关注养生，你没关注我，对吧？对。你呢太关注自己了，从买包买鞋到臭美，你也没关注我。然后上升到跟婆婆之间的矛盾，这个最大的冲突其实来自于婆婆和自己的老公还有姑嫂们处理了老太太的财产，而没有跟您做任何的商量。您觉得他们没有把您当成这个家里的人？对啊。所以今儿来这儿了，是这意思吧？对对对。来吧，各位老师，你们看应该怎么办吧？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好，问一下，恋爱之前是一直跟母亲生活吗？啊，是的。现在一个月的收入大概是多少？五位数吧。五位数。你们两个各自的花销占百分之多少？占20%。各自占20%左右。就是您的养生保养和他的这个保养各自占20%左右，对吧？基本上是一个平均概念。这45年来一直没有谈恋爱，一直跟自己的妈妈生活在一起，所以在这45年当中，母亲应该是你在这个世界上最爱的女人。是啊。现在对面的这个女人嫁给了你，他们之间产生了矛盾，在两个都很爱的女人中间，你难以抉择，但是拒绝沟通，你治他们的矛盾就当没看见，发生了也不去处理，不去解决，对吧？接下来我要跟您的太太聊一下。你设想一下，你老太太到你家去了，你又嫌我脏，又嫌我穿鞋进屋，又嫌我的手油，又不愿意跟我一起吃一盘菜。带我儿子呢，我也不知道好还是不好，反正花他的钱。我为什么要把我的房产给你？将心比心，你对老人有足够的这样的一个尊重吗？他给儿子夹菜，是没给你夹，老太太岁数大了，但您岁数不大呀，你给他夹呀。我就不信你给他天天给他夹，他会不给你夹菜。所以当儿媳妇啊觉得婆婆对自己不放心的时候，那就要做一些让婆婆放心的事情。当你把她当成家人，不要跟她那样去计较的时候，老人啊心都是软的。所以其实我很理解您的想法，为什么这么大的事情家里就单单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不能有一份呢？我是理解您的，但是您也有很多做法欠妥的地方。当两个人相爱的时候，如果我的先生注重保养，注重健康，我非常高兴。当我的太太每天护肤打扮，让我旁边倍儿有面子，我会非常的高兴。而且其实我听下来并没有谁说花的特别多，对吧？大家都一样嘛，你花这些我也花那些，那还有什么好相互指责的呢？无非就是你们两个人回去好好处理好她和婆婆的关系。都50岁的人了，我们要敞开心扉，接纳家庭当中的每一个成员，全心全意的去爱他们。尽管可能我们开始爱的时间有点晚，但是我们可以爱得更深更浓。祝你们幸福，谢谢。谢谢泽言老师。这位大哥没有把自己母亲有3套房的事告诉女方，是吧？对，没有。有想过要告诉她吗？没想过。没想过。那顺理成章的就是这套3套房子被分配的时候当然也不会告诉他了，对吧？对啊。所以我的理解，您是
一个人过的时间太长了，基本上已经形成了一种惯性，习惯性的隐藏自己很多的事，不去对外人说。但是爱人之间的沟通，敞开心扉是太重要了。而你的过于关注自己的身体，也是缺乏接受外部爱的能力。你觉得我只能自己关心自己，否则别人谁来关心我呀？你看你就知道美自己，你都不知道关心我，我自己关心自己吃营养品怎么了，对不对？因为你就是孤独，所以你会产生了放大你的有可能面临的问题，就是老怀疑自己身体有问题，老觉得不相信别人的话，这个医生说了我不对，我只相信自己，我再去找下一个医生。学会相信别人，尤其是相信自己的爱人。爱情、婚姻、夫妻两个人是互相相爱的，敞开自己的心扉，懂了吗？女生有这么一个有特点的老公的确是一个难题，同时面对这么样一个老公的母亲当然有太多的问题了，因为根本本质上来说他不接纳你。如果你真正了解爱这个男人，其实他母亲的想法你能感受到，同时你自己呢其实也有一点问题，就在于咱们能不能讲讲人情味儿。我不相信你对自己的妹妹就那么冷酷吗？不管她的客观情况是怎么样的，那我就要跟她平分，因为这就是传统。我觉得讲点人情味儿，那是亲人呀，就如同现在站在你面前的他就是你老公啊，能不能不那么算计，好不好？你也同样要去爱别人，爱别人就要克服自己的那点小心思，牺牲自己一点去爱这个人，我相信你会得到更多的，好不好？就这样。好，谢谢曲总。看起来你们两个人在场上说话都还比较平静，也没有大吵大嚷，但是真的你们婚姻中存在非常严重的问题。先说妻子，其实你嫁到这家来，你应该很清楚，这样一个男人和他的母亲共同生活了45年，这个母亲是多么的疼爱这个儿子啊。我觉得你如果真的是想得够全面，真的愿意用余生去好好爱这个男人的话，你真的应该好好的爱他的母亲。他的母亲为什么不给你房子啊？因为他看得到啊，这个女人也蛮厉害的，以后我老得靠仨姑娘，对吗？其实你嫁到这家来，咱说凭良心说，你也是占了一些便宜的。人家没结过婚，没有负担，带着房带着车娶着你，你不工作不赚钱在家养着你，咱是不是应该感恩啊？咱是不是应该主动说，妈你多来，我给你做顿好吃的，你还嫌人家口水。我们做到孝顺，自然老人就会疼爱我们。咱做不到，那你就踏踏实实房子给那三个姐妹，让他们去好好赡养老母亲。当然这我认为不是最好，这个男人是不敢说，他心里难道不希望把老妈接来吗？不希望自己的媳妇很贤惠能陪他照顾老母亲吗？他希望，他不敢。我没有强求你说一定你要去把婆婆接来，但是你真的要扪心自问想一想，你的这桩婚姻你一定要付出的是什么。我希望你好好爱他，好好爱自己，好好爱这个家。我也相信你够聪明，够有能力，一定会找到更加的婚姻的方案，好吗？做一个善良孝顺的好妻子、好儿媳，你的生活一定会幸福的。先生嘛，在处理家庭问题、婚姻问题和老妈妈、妻子之间的问题，你还做得真不怎么样。你现在什么都不敢跟他提，不就是觉得母亲年事也高了，你的后半辈子得有个女人照顾你啊，来了这么一个媳妇儿，还挺愿意和你在一起的，但咱日子也不能这么过呀。该尽的责任，该担当的都要去扛起来。我也希望你啊，多想想你的妈妈、你的妻子，去努力调和好他们之间的关系，让整个大家庭其乐融融，不好吗？所以你也要加油，不能这么混着混着，混着混着这日子就会越来越没有味道的，好吗？希望你们都能够努努力，加加油，把这桩婚姻经营好。祝福你们，谢谢。好，谢谢严老师。你没有工作啊？我现在做做兼职啊，这样了，一个礼拜上两三天班。你买包的那些钱哪来的？老公呢？谁的？老公呢？你又不上班。
你还一天到晚挑剔带他的老母亲的卫生习惯，你的种种的这些表现一定会让他的母亲不喜欢你，甚至是寒心嘛。其实想来想去，我也有照顾他呀。你是有照顾他，但是老人家最想要的是什么？最想要的是自己最爱的儿子的媳妇儿对我好，因为他最在乎的是这个儿子。而且他更在乎什么？你就挑剔我都没问题，没有关系。但是你在家里坐享其成，没有工作，还天天买这买那，你让我儿子老辛苦了。你觉得母亲会不会这么想？会啊。但没有办法，因为他爱儿子，所以也就接受了你。我甚至觉得你们当初在一起的时候都应该是你主动，不是他主动。是啊。他是被动的。对，我追着他。对啊，所以你自己想想看，你遇上这样一个男人，过上现在这样的生活，咱就不要再挑剔了。房子不给你太正常了。还有你的母亲为什么把房子给你的妹妹？我相信你的妹妹在家里面相比于你起来，对母亲的付出和关心要多吧。是的。再加上生活又艰难，又离了婚吧。你肯定是属于公主类型的，你不是属于太过于会帮别人去着想和操劳的人，所以母亲也决定房子不给你，把它给妹妹，因为妹妹付出的多，第二妹妹现在生活艰难。对。所以想来想去这些东西都能想通吗？但是我变成什么都没有了。你有啊。第一，你说你变成什么东西都没有了，那因为你也没付出啊。你没付出你当然没有啊。第二，你也不是什么都没有，你不有一个千依百顺的他吗？你不有一个每天不用工作做做闲职，在家里就可以买包包买面膜吗？这个世界是公平的，大姐。所以其实我觉得时至今日最重要的一点是，他不跟我们说话没有关系，我们不跟他相处，你得跟他交流。否则的话你们的婚姻真是难以维系下去。至于丈夫，你的这个性格决定了你现在的生活状态，但是你尽可能的把心里最不能忍的、最需要表达的还是要说出来，就这样。我没有别的，我就是祝你们夫妻两个好好的过日子，过去40多年都有自己的生活和习性，你们既然决定在一起生活，就彼此去适应。一会儿好好的说点这个关于爱情的悄悄话，生活那点事儿啊就别再说了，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呢，今天听了专家老师的说法，我觉得我也是有点问题的，但是我还是希望你能够多跟我沟通，不要什么事等发生了然后再通知我一下，这样我真的好难受了。我跟你妈妈的事情，你可以在面上说我不好，但是私底下你也应该跟我去解释一下吗？我觉得我们之间还是多点沟通的问题，所以以后就会跟你多点沟通。我还是很爱你。谢谢两位，请回吧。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啊！有请，有请，有请！你们俩就好好把日子过好就行了啊！谢谢。成功牵手的男女嘉宾将获得易贝时提供的深海纯净水嫩保湿套和24小时保湿。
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我是一名贵州的女孩，我跟男友认识两年多了，他是安徽人，我们打算今年领结婚证，我们是异地恋，他在上海，我在贵州，现在我在贵州有了一份稳定的工作，男友愿意过来贵州发展，可是他的家人希望我去安徽，我也不想远离我的家人和朋友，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了。既然当事的双方都决定在贵州发展了，家人的希望就作为参考吧。他们之所以提出这样的想法，是对于亲人的远离的不舍得和对你们感情的不了解，你要感恩于他们的付出，并且一定要过得让他们放心，让他们能够看到你们的幸福的小日子就足够了。我们的节目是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耀保湿伊贝诗冠名播出的，伊贝诗纯净水，纯净保湿，时时水嫩。如果你想参与我们的节目，可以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或者到伊贝诗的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本节目唯一官方报名热线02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再一次的感谢现场以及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